小孩幼儿园刚一开学就发烧拉肚子的，再加上铺天盖地的都是流感啊、诺如的新闻，很多家长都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那么作为医生家长，我今天就给大家讲讲如何更好的应对流感和诺如病毒。那这期视频比较长，但全都是干货，家里有孩子的一定要耐心听完。第一，流感病毒最近出现最多的就是甲流、乙流，那主要表现为突发高热、全身酸痛、嗓子痛，经常早上孩子还好好的，晚上就突然发烧了。小孩的体温调节能力是比较差的，甚至可能一下子就烧到40摄氏度。如果孩子确诊了甲流、乙流，就要尽早服用抗流感病毒的药物。那临床常用的有奥司他韦和小儿风热清。在中西融合儿童健康平台联合全国28家权威3甲医院开展的最新高质量 RCT 研究中显示，这两个药在抗流感病毒方面呈现出相同的治疗效果，都可以抑制流感病毒在体内的复制，快速抗病毒。那小儿风热清同时也能减轻炎症，缓解发热、咳嗽、肌肉酸痛、鼻塞、流涕、咽喉肿痛等症状，有效率99.12%。那他们都是儿童流行性感冒中西结合防治专家共识中的推荐用药。奥司他韦剂型比较多，1岁以上的小孩要注意选颗粒剂。小儿风热清呢不含防腐剂，0岁以上都可以服用。那得了流感还要特别注意高热惊厥，一定要密切观察孩子的体温和精神状态。那如果体温超过38.5度，或者出现不爱搭理人不好好吃饭的情况，那就要及时给孩子进行物理降温，并服用布洛芬等退烧药，快速退烧。第二，诺如病毒它主要是消化道症状，一般都是低热、上吐、下泻。那诺如病毒目前并没有特异性的抗病毒药，感染了诺如病毒最主要就是要补水和电解质，因为小孩生病了出汗多，那小孩子的中枢对缺水没有大人那么敏感，更容易出现脱水的情况。那如果腹泻严重，不能只给孩子喝白开水还要注意补充电解质，否则也会引起低钠、低钾甚至抽搐。最后提醒一下家长们，在这种病毒的高发期一定要做好防护，出门记得给孩子戴好口罩，平时也要注意给孩子多喝水、勤洗手，保持室内空气的流通。你记住了吗？